的连线报道要来关心，新年第一天，在台中荣总的第2医疗大楼发生了公安意外，疑似因为强风造成了鹰叫倒塌。而目前现场的最新状况如何？连线记者廖林轩。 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持续带您来关心在台中荣总第2医疗大楼这边发生的这一起公安意外。那我们带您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我可以看到在我后方的这个鹰架呢，整片倾斜倒塌。那么现在呢，现场的工人呢也在积极的要来将这些倒塌的鹰架全部拆掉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在上方的这个板子呢，通通的被风吹得摇摇欲坠，看起来是相当的危险。那么在稍早呢，荣总这边呢也有请这个主任秘书呢来为我们说明，带您来了解一下，听一段稍早访问。利用假日赶快搭好鹰架，想说把这个除锈的工作能够在影响最小的假日里面先把它完工。我们有特别交代厂商，这里有很强的一个落山风，他们没有经验，所以这个鹰架都还没有经过我们正式开工的许可，所以今天还好还没有动工，我们没有造成人员的伤亡。 好，那根据院方所说啊，第2医疗大楼这边正要进行的呢，就是外墙的除锈工程，才会搭设这个鹰架。不过这个鹰架才搭2天，就被这个强劲的落山风给吹倒了。所以目前呢，现在院方呢也要求这个施工单位呢，要将这些鹰架全部拆掉，要重新再来组装一次。那么呢，幸好这起事故发生的时候呢，当下是没有人员经过的，所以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不过确切的事发原因呢，还有这个事发的情况呢，我们还是有待相关单位调查厘清。以上最新将时间交还棚内。